大家好，我是老僧。这期来说说古人在大热天穿什么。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个现象，我们看的各种古装戏似乎总是穿着厚厚的衣服，有春装、秋装和冬装，就是没有薄薄的夏装。难道说古人到了夏天都放假了，见不着他们的样子，没什么故事可拍？还是说古人天赋异禀，就是不怕热？其实古人也怕热，夏天呢也会穿凉快的衣服。例如皇帝到了夏天也会穿这种薄的纱衣，纱这种材质是很薄的。马王堆汉墓出土的素纱单衣，在轻薄快上做到了极致。这件衣服只有49克，重量甚至不如一枚小鸡蛋。假如去掉袖口和领口，重量甚至就只有25克左右，折叠起来可以放到一个火柴盒中，所以叫薄如蝉翼，轻若烟雾。除了纱，还有葛、麻、胶、竹、藤、芙蓉布等等这种植物纤维类的材质，这些材质都能做到极致轻薄，就是穿好几层也不会觉得重或者不舒服。但这样的衣服太透了，很容易被误会成情趣内衣。南北朝时期有一幅名画，这些大胡子先生穿着透视衫和吊带长裙，假如不告诉你他们是在校对书籍，你很可能以为他们是在不三不四。有一个故事说，古罗马的凯撒大帝去剧院看戏，他穿着从中国进口而来的丝绸，而且有6层，结果观众仍然能隐约看到他的肚脐。而上面所说的素纱单衣，有做过实验，用10层叠起来放到报纸上，也依然能够看到报纸上的文字。所以为了雅观，古人呢在严肃场合要穿好几层衣服，而且内里或者叫衬衫，它的质地还要密一点，不能太透。比如清代要求大臣的朝服就要用实地纱代替亮纱。可能有人会问，那么穿好几层衣服不嫌热吗？有句话说，要快活不要当皇帝。皇帝的着装有一整套规矩，什么时节必须穿什么衣服。末代皇帝溥仪就很不喜欢这一套繁琐的礼节。不过皇帝至少不用担心屋里太热，因为宫中有空调，这个空调呢就是冰。从周朝开始就有机构专门负责冬天采冰，夏天来用。到了唐代甚至出现了冰商，那么大户人家也可以去买冰。跟皇帝一样，官员呢也有一套穿衣要求，季节更换就要按照这个要求来换衣服。例如宋代的端午节会赐百官夏服，夏服就是宫服5件套，再加上扇子2把。所以在见皇帝等严肃场合，当时的公务员们还是要穿几层衣服的。不过这些礼服用的是清凉透气的材料，比如明代的赤罗朝服用的就是蚕丝织成的红罗，所以并不显得闷热厚重。而且为了凉快和方便上厕所，古人在夏天穿的还是开裆裤。在说古代女子内衣这一期中，我们说到了最早的裤子是胡人发明的，为了方便骑马作战必须有裆。但裤子传到了中原汉人的地方，就会慢慢因地适宜，整体上以无裆为主。而贵族简而言之就是要繁琐，不仅有繁文缛节，衣服呢也要穿好几层。所以宋代女性的裤子，她们的形制也多用开裆，把它穿在正式裙子里面来方便如厕。小说《红楼梦》中写道，刘姥姥到了大观园，虽然她穿着长裙，但一蹲下来就可以如厕，这说明她老人家穿的应该也是开裆裤。在江苏金坛南宋的一处墓中出土的蓝裤，以及山东邹县元代墓中出土的女裤，也都是开裆的，这都可以作为证明。我们说过了皇帝和贵族在正式场合怎么穿衣服，现在呢，咱们去看看普通市民怎么穿。跟现在一样，普通人的穿着要随意的多，可以不用穿外衣袍衫，只穿短衣短袖，甚至只穿贴身的汗袖和背心，类似于现代的休闲衬衫、短衬衫的概念。下身呢，只需要穿单裤，干活的时候可以直接把上衣脱掉一个袖子，或者全部脱掉就扎在腰间，而两腿呢套上接袄，方便行走。宋代的《清明上河图》中画了不少只穿背心的人，当然这些是垫火计，有的垫火计还把外衫就扎在腰间。
无形中跟现在的某种风潮很类似。跟贵族女子要穿好几层衣服不一样，平民女子可以直接在抹胸外面穿一层单衣。明代的大画家裘英，他画中的女子夏天只穿抹胸，甚至还有不穿衣服的。有说法说这些画的其实是青楼女子，不过也说不定真的有普通女市民裸体上街的。清末民初的笔记《清拜类钞》中有记录，江苏有些女子夏天只穿坎肩，露出双臂，甚至还有裸露上身去逛街的。可见在高温面前，礼教什么的也没那么重要了。古代还有竹子做成的马甲，叫做隔汗衣，穿在身上透气又隔汗。既然衣服要追求更轻、更薄、更快，鞋子当然也是一样。古人已经开始穿凉鞋了，这就是草鞋。苏轼写道：竹杖芒鞋轻胜马，芒就是草的一种，除了芒还可以用稻草、蒲草、麦秸以及玉米秸、东北乌拉草等等来编草鞋。跟靴子和布鞋比起来，芒鞋实在太轻便了，穿在脚上跟没穿一样，更不用说透气。难怪苏东坡这样爱出门的文人都喜欢穿。还有一种是用芦苇絮来做成的麻鞋，麻鞋比草鞋档次要高一点，而且根据传统习俗，守孝的时候要穿麻鞋。麻鞋的风格用现代话来说是森系清新风，一般都是平民百姓来穿。现代曾经流行过一阵叫粗布风，而早在春秋战国时代的荀子就写道：粗布之衣，粗纠之女，可以养体。这里说的粗纠之女就是指麻绳编织成的鞋子。唐朝开元以后，用麻绳编织成的鞋子成了女士们的心头好。很多爱美的女孩在原来色的基础上会把鞋染成彩色。画家阎立本的《步辇图》中的宫女穿的就是麻鞋。另外还有一种古人夏天常穿的鞋是木屐。南方多雨天，路上会很多泥，所以穿木屐既能防水防滑又能耐磨，很受人们喜欢。总结一下，古人也怕热，所以夏天会想办法让衣服轻薄透亮。上层社会用纱、罗、葛等面料，纱和罗都是由蚕丝纺成的高端的轻薄丝织物，而普通市民则是用苎麻做成的夏布，用芭蕉皮织成的蕉纱，以及用竹皮、木芙蓉皮纤维来织成的竹布、慕容纱等等，这些都可以说是纯天然。在衣服的样式上，上层社会有严格的穿衣标准，长衣长裤，内外好几层。不过由于面料透气吸汗，所以并没有想象中的厚重，薄罗衫子透肌肤，清凉又典雅，甚至还要担心走光的问题。下层社会则发挥怎么舒服怎么来的原则，短衣短裤，背心坎肩，女性在内衣之外再加一层单衣单裙，穿起来也有一种半透明的效果，风格上有点像我们提到的唐代的诃子。古代人也穿透气轻便的凉鞋，也就是草鞋。对了，古人还讲究夏季衣服的搭配，在他们的书中提到，衣服是黑色的，那么就要穿黑色的鞋，而如果穿腰间带褶皱的白色丝织衣服，就要用白鞋来搭。看得出来，古人也是时刻讲究时尚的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全部内容。不知道你夏天都是怎么穿衣打扮的？欢迎留言说说你是怎么避暑的。用轻松的姿势长点知识。喜欢老僧的频道，别忘了订阅。觉得这一期不错，可以按一下赞。期待下一期再跟大家谈天说地。祝大家夏日好心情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是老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